招牌是昂刺鱼面48，过两天我要赴面去比赛了，要冲向国际了。但我建议它叫大闸蟹面。今天我们来苏州阳澄湖旁边吃面，看看3个人要花多少。苏州的面啊，五花八门。我们现在这个地方叫太平镇啊，嚯，这么多人。在这里点，招牌是昂刺鱼面、鲅鱼面。昂刺鱼多少钱啊48，有鱼有蟹有虾。是什么蟹啊？特别黄呀。哦，那来，想要那个河豚鲅鱼2个昂刺鱼，1个鲅鱼。144，都是现成现做的，要等半个小时左右。没问题。啊，是你吗？哦，是我，我看过你的，谢谢，多多关注。可以。这是高方下不动，一盒占4斤啊。我们是这种小排面。嚯，微信鱼48，每桌都是这么大的？对。这里面昂刺鱼是2条，还有小河虾、蛤蜊，1只完整的大闸蟹。这个六月黄真的很有味儿，它的那个黄啊是流质的，一点都不苦，肉是很甜的。我分一半给你。好好吃啊！这话我不敢说，但是我怀疑啊，这个真的是跟阳澄湖沾边的蟹不一样。对呀，我老公爷爷他有长一点北往里的东西，在阳澄湖边上。哦，他们家这个面是小宽面，现压的，口感会稍微偏硬一点点的昂刺鱼，这就是很多人说的黄辣丁。这么一吃吧，好像感觉昂刺鱼是配角，大闸蟹比它香。美女，这大闸蟹能单加吗？因为这个叫昂刺鱼，大闸蟹我们最早只是减半，它叫鲜，但客人就一直说它是大闸蟹面，搞得我们有点尴尬，就放了一只，看一下好像有醉的。好，我尝尝你的鲅鱼，这边鲅鱼就是小河豚，红烧的味道，这干能吃吗？吃吗？尝一下。来一点雪菜，这个是姜泡醋。今天挺幸运的，我们做了。这个1只多少钱20斤。但是这个不要钱。要，那我不吃了，你拿回去。你先把它看好不好？不好不要钱了。别的客人也是这样子。江苏这边大闸蟹开湖的日期基本上是每年的9月底，比较好吃的时候，小一点的是10月中旬左右，大一点在11月份左右。加了2个醉的那个大闸蟹是多少钱？要付了呀。要，那我就付50了啊。过两天我要带着我的父母面去比赛了，要冲向国际了。但我建议它叫大闸蟹面。陆可云啊，我天天在这地方吃面。叔叔实力可以啊，每一天都下馆子啊。叔叔开宝马。哎，鲈鱼活的嘞，14块钱1条吗？1条啊。今天我们在江西的景德镇看看3个人下顿馆子要花多少钱。没问题。开门吗？对，就这种啥人？哎，这旁边是瓷器厂啊。玩泥巴的，我们江西泥巴好玩的。你要想吃什么都写在这里哈。有没有什么推荐的美女啊？非常28块钱一份，便宜的10几块钱。哎，鲈鱼活的嘞，14块钱1条吗？1条啊。我都没见过这价格。哎，老板，正好可以吃老板。你就按本地的做就可以了。哎，来啦！哦，真是1条啊，得来点米饭。不够再加的哈，1块钱一个能吃吧？到位。活鲈鱼14块1条，真是活鱼，入口是一半一半的，很滑很嫩。它这个红烧的做法就是鲜辣，你尝一会儿啊。好吃啊！这比大饭店的鲈鱼都强太多了。辣椒炒油加10块钱。老香了，我们北方管它叫油梭子，那个油都炸出去了，就是干香酥脆，跟辣椒一炒，一点都不油腻啊，这绝对是下饭神器啊！好吃吗？
不知道吃什么热就吃什么，后把都是现炒的，没有预制的。今天晚上我们点的最贵的菜，肥肠啊，28。干净，没有异味。这肥肠卤完了之后再炒，它味儿都炒透了。那个栀子花是？栀子花是我们江里的啥？那你帮我加一个炒鸭杂16块。这个没毛病，但是这个是冷冻，弹性会差一些。这个是栀子花，为什么会是这个颜色？它本来是白色的，你煮了水就会变这样颜色了。炒栀子花16块。炸香。有一种很特别的清香味，韭菜和栀子花再加大蒜放在一起，回味带一点微微的酸。我再添点饭。正确打开方式啊，朋友们，湘西的小炒就是重盐、重辣、重油，但是很香，太下饭了。吃了2碗米饭，老板帮我结账。3个人6道菜，3碗饭加饮料95块，你挣钱吗？少赚一点啦。特色就是黄叶头部分16。看汤这个颜色啊，白白的。今天在景德镇吃个早餐，看看3个人要花多少钱。哇，这里面这么多人。吃的吗？有什么？特色就是黄叶头啦，16，鳜鱼是32。鲑鱼煮粉啊。鳜鱼，他写错了字呗。您看，来，特色就是黄叶头，这是黄叶丁。一份有几条啊？2条一份。鳜鱼是1条。一样来1份。加蛋吧，帅哥。加2蛋。黄叶头16块钱，有1只、2只，看汤这个颜色啊，白白的，没有放什么东西的，都是鱼熬出来的那个汤。好浓啊！它鱼煎了一下，直接加水，慢慢这样煮出来，很鲜，回味还有一些微辣。这个是黄鸭腿，其实就是我们说的黄辣丁。细嫩，没有土腥味。景德镇的旁边就挨着鄱阳湖，水好，淡水鱼也特别多。鄱阳湖是不是第1大淡水湖？哎呀，你说的真好。来口粉。这个是景德镇的特色排粉，更粗更嚼劲。尝一下黄辣丁怎么吃？你会吗？拿嘴吃。这中间一根主刺儿，一缕，好好吃啊！谢谢你好，哎，你好，你好，做的非常好，谢谢多多支持啊！鳜鱼煮粉32块，我尝一下你的鱼肉啊。如果跟黄鸭头比的话，差远了。在我的黄鸭头更入味儿，而且那1碗的价格，这能点2碗。你是他们为什么叫光头早餐啊？我搞不清楚。我老公没有头发。有吧，只是剃掉了，是不是？我老公的家基因是这样。煎蛋2块钱一个。放一点，我这样。老板娘，帮我结账。别，不行，我们都自己结账。48。网名叫什么？刘雨欣。我关注一下哈，找那个上面剪的好看一点。你那么漂亮，皮肤又白又瘦，脸又小。谢谢夸奖，你说的好了。这个是在水里泡了3个礼拜的肉啊，咱们尝一尝有什么不一样的。今天我们在悉尼去尝尝澳洲牛肉。这边吃牛肉的方法不太一样啊，咱们今天去看看。是 open valve， 是 three people。这边烤肉店像超市一样。So we got everything with Wagyu actually. I recommend this sausage here, marble sausage. 30块2毛4。This one is a really high one, 9 plus. So actually in Australia, there no 10 or 11. 9 plus. 既然都来了澳洲了，那不得吃点纯血和牛吗？干式熟成 A4、A5 的就更贵了。$74 is 250 grams. Where are you from? Nepal. 买了4盒肉，173。First customer serve. 哦，哇哦 ，Thank you 。$210. OK， 它这个碳啊、小菜啊，包括在里边。澳洲和牛牛小排30块2毛4，216克。这个肉 M6 级别，7分熟，酱汁芝麻油配胡椒和盐。牛肋条6到第8根之间的这个肉，这部位烤完了之后，你比较结实的纯血和牛西冷36块4毛8，228克，这个就是麦麂上的。
非常多汁，奶香味会更浓，就是因为它是纯血和牛。看看还有什么？这肉为什么泡在水里啊？ We put in water around 2 weeks or maximum 3 weeks. We got the water is here and really more tender. The same price？ A little bit up. 就这个了，咱尝尝水式熟成，又叫湿式熟成，25块2毛8，158克。这个是臀部和腰部中间这个部位。味道和口感变化很少，就是汁水多一些，卖的比普通贵，我就觉得是智商税。A5 和牛肋排74块7毛5，250克，这个部位就是整个肋条，一股脂肪被烧焦了的味道。芥末酱油，满嘴都是油啊！这 A5 我觉得没有那么奶香，性价比有点低。Actually, this one is quite much like a 1, 2, 3, every single like a texture, every flavor. 他们用剪刀太熟练了。哦。Thank you. How's it? 哦，他们也挺喜欢喂别人的啊。DJ check. Thank you.